气候变迁，没有人可以置身事外，特别是台湾。根据新版的气候变迁科学报告内容指出，如果全球暖化没有有效的控制化，未来台湾的高温日将会增加75天，夏天长达7个月，而台风清台的强度也会增加，海平面上升，更有可能造成大面积的海岸淹没。一向推动永续低碳生活的台中市，为了持续鼓励企业呼应国际气候组织推动的 RE100、EP100 以及 EV100 的国际倡议，今年不仅举办第三届台中市阳光 A+ 竞赛，让企业积极的设置再生能源，提升节能效率，有效减碳作为具体行动，还扩大邀请医疗院所以及学校参与，让近零低碳的生活成为全市产业和民众发展绿电以及提升台中绿色能源新经济。透过竞赛，让2050近零排放在企业生根，带动产业成长，创造转型竞争力。在实现近零碳排的过程当中，掌握经济、社会、环境的转型契机，让台中成为更健康、更幸福、更安全的永续之都。接下来，我们邀请台中市政府经发局张局长分享今年阳光 A+ 竞赛做了哪些关键策略计划。那从世界的潮流来看一下，我们从外部的趋势，包括欧盟、美国，他们都要去征收所谓的碳关税。那我们国内也有碳关税跟碳费啊，这样的收取的这个立法的过程也有时候在进行，我们的电费也要上涨，因为电费就会跟所谓的这个绿色经济哈，你的应用的程度就会密切的相关，所以在这个这样的一个国际趋势底下，还有所谓的成本竞争的考量底下，我们台中的这些工商企业啊，就普遍有这样的认知，他们就会转型，而且是义无反顾。然后断然的决然这样去转型，那一方面也是因为这是整个国际供应链面上的需求，另外一个也是他们本身上的这样的一个认知，所以我们在今年的 A+ 竞赛，因为这是第三届，我们很高兴的看到那企业不断的表达出一个声音出来，这个不仅是他们经营理念的改变，那同时也落实到他们整个在实际的制程还有产品还有流程上的改善，都希望能够善尽所谓绿色的企业责任。那至于在流程上面的改善，我们看一些服务型的机构，类似像医院，他们就说他们一天都要服务上万的人次，如果这些上万的人次所需要的纸能够无纸化，所需要的等待的时间能够缩短，这个直接间接都乘以10000倍的这样的效果，所以它减碳的效果是 很好的。所以我们在台中的一些服务机构，所谓的这样的绿色经营的概念也逐步在我们的这个服务机构来落成。我们市府定了很多的这个所谓的法规自治条例，那比如说我们最新永续条例里面就规定了那个碳排放进展的这个目标，然后鼓励企业去用再生能源不然就是取得绿色凭证，这里面有规范。我们以身作则，那台中市的这些公立的机关这个公立机关包括学校、政府组织、警察机关或者说办公厅室这全部都要按照这样的一个永续的这个条例来下去经营。所以我们从企业的层级、政府的层级一直到邻里那因为我们一个永续的法规这么规范着，所以我们整个台中市的这样的一个绿色永续的这样一个经营营运的模式就在那个永续法规底下，我们这样来运行。首先欢迎今天的得奖三位代表。我们首先要请教的是，在今年的得奖名单当中，特别的一位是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因为医院一向给人可能需要大量能源的一个场所，所以我们要请教副院长，就是说在社会经济和环境永续发展上，您觉得医院这时候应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特别是你们要如何来平衡医疗的服务需求还有环境保护之间的关系？中国
医药大学附设医院在台中已经深耕44年，在我们医疗体系的大家长蔡长海董事长的利他精神的引领之下，我们积极的善尽企业的社会责任。那在2016年，医院的院长周德雅，就签署了这个绿色健康医院的宣言。我们结合国际健康无害组织的10大目标、11项永续发展目标，以及2050年台中市净零排碳路径，从社会、经济和环境落实永续发展。在2023年，我们出版永续报告书，我们希望在永续发展上扮演积极的执行者跟倡议者，更重要是成为台中市幸福永续城市的共好伙伴。那在平衡医疗服务需求跟环境保护之间的关系，中医大护医就是以数位加永续的双轴转型为基础，我们用数位科技加速永续的发展，像是智慧就诊、智慧门急诊、智慧病房加护病房、智慧长照、智慧远距等方式，缩短病患的等候时间，也在智慧检验、智慧影像、智慧药局、智慧护理、智慧资讯以及智慧行政上面做了非常多的努力。这几项的系统的加强，提升了人员的工作效能。比如我们发展一支手机打通关的智慧医疗服务，透过我们中国一点通的 APP， 从门诊、住院、检查、检验、缴费等等，提供更快速更便捷的一个就医流程。我想这样子的一个数位技术的一个发展，可以减少40分钟出院等候时间，30分钟内就可以完成出院的结账，这个整体的效率比我们之前已经快达到75%。整体上我们整个数位转型是让我们节省更多的资源，提升我们整体的运作的效率。我们的双轴转型也是荣获2023年 HIMSS 戴维斯卓越奖，也是亚洲区唯一获奖的医疗机构。而接下来我们要请教的是中隆钢铁。中隆钢铁其实在去年已经在台中市阳光 A Plus 竞赛，我们得到了净零贡献奖，而今年再上层楼得到了净零先锋奖。所以接下来我们可能要请教的是副总，就是说你们几乎已经是在中部扮演了一个减碳急先锋的角色，可是你们到底是怎么样在技术精进、智慧制造，而且又要兼顾环保这个以及价值创新，然后成为世界一流的钢铁生产基地？第一个，我们身为台中的一份子，中隆应该善尽减碳节能的一个责任。中隆是中钢100%投资的一个子公司，那它的生产规模呢，大概是中钢的一半，所生产的产品呢，主要是在热压，跟中钢一样。接下来是我们有一座电炉，大概是生产型钢跟窄板，还有一些线材胚，那大概总的产能是600万吨。那我们所有的一些节能减碳的一个策略呢，在去年我们中钢的陈峰也制定了一个10年的一个愿景，在这个愿景之下，我们也制定了发展策略，就是二轴三转。二轴呢，就是要建立高质化的精致钢厂，再来就是发展绿能产业，希望能够追求质变，不追求量变。那三转呢，就是数位转型、低碳转型，还有供应链转型。就是从我们建厂以来，我们大概的投资130亿左右，来做设备的改良改善，然后做提升效能，总共也推行了大概241个减碳的行动方案，总共节碳的一个效益呢，达到大概203万吨，大约是5200座大安森林的一个吸碳量。那第二个是在节电方面，我们也配合政府的政策，每年要节电1%，那我们过去10年平均大概是3.26%。那另外在节水方面呢，我们也一直在改善我们的制程的一些流程，能够朝节水方面来做努力。那我们也把一滴的制程水大概循环6次，达到回收的比例高达98%。那第三个呢，就是发展再生能源。我们在中隆的厂区大概是50公顷面积里面呢，我们也设立了19座太阳能的一个厂址，那所能够节电的方面呢，也达到这个1.2万千瓦的一个功效，
最后这边还是要感谢我们台中金花局对我们中融的一个肯定。而接下来我们要请教是华新丽华的陈处长，华新丽华是怎么样打造一个环保节能然后再生共赢，成为一个减碳的模范生？事实上华新丽华有两大产业，一个是电线电缆，它本身就是属于比较算绿色 的产品，那另外一块就是不锈钢，那不锈钢占我们的排碳量是最大的，那面临整个全球的低碳的要求，所以变成说企业尤其是制造业在减碳上的压力，永续的压力实际上是很大的，所以我们的信念是要变成一个行动。那我们的行动是什么？事实上我们去年在111年，我们就也是透过产化署形成那个低碳炼钢的一个碳管理的示范，那甚至在113年，我们更结合了变成华新低碳联盟，除了对我们的供应商甚至对我们的客户，大家一起来进行减碳。那在这个减碳的过程，事实上大家就会有很多的把观念的推展出去。那当然我们华新丽华除了在台中厂，事实上我们盐水厂还有新庄杨梅都有厂，那台中厂大概占我们30%的碳排，那我们透过刚才那样 的互动，跟我们的上下游一起进来减碳，那事实上也在这个过程来感谢台中市的肯定，我们有这样的作为。在推动净零或是说绿色经济的，要提供相当大的诱因，还有一些鼓励的措施，让大家能够 来一起来配合。那最直接的配合的诱因就是你能够省多少电就能够省多少电费，这是最直接了当的。我们也知道整个地球温度的升高，那导致整个气候都变成一个极端气候的呈现，就短时强降雨啦，好，然后到造成大水一时很难疏散了，所以我们体验到这个，我们必须善尽我们社会公民的这样一个责任，或世界公民这样一个责任，在有关于让地球不要再发生极端气候，进而影响我们市民的所谓的生活这件事情，我们要去努力。所以市长觉得这件事情是我们应该做的，所以我们就建立了气候的这样一个紧急宣言。我还是从经济发展的这个角度来看，因为如果我们能够让这个地球的气候不再这么剧烈的一个变化，讲一句我们比较常说的国泰民安，风调雨顺的情况底下，那企业的生产制造活动比较不会受到天灾啊，或是所谓的这个不可抗力因素的影响，那更容易能够出货。我们希望签署这样的所谓的气候啊，面对它的这样一个宣言，那就希望对我们的整个自然的这个环境啊，还有居住的环境，还有生态的环境啊，不要造成太大的影响，让我们的生产制造的活动能够顺利的展开。那这个为什么这件事对台中特别重要？那因为台中是一个国际贸易的一个都市，我们结合了接近70%的机械业，全台湾的机械业70%集中在台中，那这70%的机械业供应全世界非常大的一些生产活动所需要的一些机械设备，比如手工具啦、工具机啦、自行车啦，所以我们在这样的一个国际的贸易的这个结构底下，这个企业的生产制造活动越少受到影响，所以虽然是受到天灾的影响，这个是我们市政府应该要去做的。而接下来我们要继续请教的是中融钢铁的副总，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我们中融是怎么样从制度面、法规还有补助优惠这些方向来要求企业还有制造商可以跟我们一起做到节能的设计？那在这个中间我们有没有付出一些比较阵痛的代价，或者是说您有没有一些双赢的范例可以跟我们一起分享？这边大概分三点来做说明，第一点，我们中融在10年前要建造高炉这个产线的时候，我们当初就是体认到环保的法规会越来越严格，所以我们就是用最高的标准，最节能的制程来做设计来做建造。那另外呢，我们也投入了 AI 的一个功能，从自动化升级为智能化。那第二个是在节能减碳方面跟防治污染方面，我们知道我们这些投资的金额，这个金额是无法估计的，因为一直在投资，那这个金额会加注在我们的生产成本里面。如果未来10年、20年到2050年、30年后，这个成本如果能够回收，
这个算是一个绿色的制程的成本的一个投资。那第三个就是有一个双赢的一个案例的话，我举三个例子。第一个就是气电共生，我们在高炉生产、跟转炉生产、跟炼焦的生产，分别有一个高炉器、转炉器跟这个焦炉器，这三个器都是有热值的。所以刚才讲我们在设厂的时候，我们就是气电共生，把这些燃气燃烧锅炉产生电，那这个产生的电的这个比例，自发电的比例我们也高达大概是87%，这是全台湾里面我们中融是算首屈一指的。第二是我们在一样在追加做太阳能板，这个厂房的屋顶包括我们停车场都安排进去，那这一部分我们预估未来的3到5年还会再增加6000左右的一个千瓦的一个电能。那第三个呢，就是开发多元的这个水源，我们也在110年左右跟台中市政府合作来开发无田水的再生水，由这些放流的水我们集中到中融来，用过滤的制程 RC 的制程把它过滤掉，变成我们生产制程用的制程水。好，那我们也投资了将近21亿，会在明年底完成，所以这部分也是我们中融在这个用水方面的一个努力。那么同样的问题我们也想请教是华新丽华处长，就是我们在节能转型的过程当中，我们法规上的设计是不是也有一些特殊的设计，再来就是我们是不是也遇到一些阵痛，那么同时呢我们也是不是可以分享双赢的例子。事实上我们从那个制度面跟法规面来看哦，我们制度上就是从最基本的 ISO 1001，所以整个能源管的体系跟节能方案的管理，甚至自主减量计划，我们也在准备。那事实上我们希望的是要求的是低碳永续的一个减碳的发展。我们从整体来看，就是说碳费执法公告之后，事实上我们面临的就是要如何能够把过去从我们的基准年是2021年，从2021年的300多件的节能方案能够确认它的有效性，甚至要确认它的持续性。我们遇到的最大的问题常常是什么？是能源的观念。所以从观念的推广，事实上是我们一个很重要的。所以像台中市政府办这种活动，事实上就是观念的推广。虽然得到一个奖项的肯定，可是更重要的是我们内部人员受到的观念的改变，这是另外一块。那另外一块就最难的是什么？低碳技术。尤其低碳技术投入的时候，可能需要的是很大的资源。所以在资金的投入，事实上是技术的突破跟资金的投入是一个很大的困难。这个我就比较建议是说，可能要国家的力量一起来投入进行这样的减碳。我们结合了我们的供应商，我们供应商一起来教他们怎么有减碳的能力，甚至有节能的能力，那一起来减碳。那相对应的，他们提供的产品在我们的类别市就会下降。所以这个是比较务实上去教他们怎么一起来，大家一起来做减碳的同时，事实上也是降成本。那所以在这个过程就得互动，我是觉得是我们比较能够跟大家分享。那我说的困难就是技术突破跟资金的投入，那还有是人的观念的改变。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请教杨副院长，就您觉得在台中市的绿能转型上面，就医疗单位到底扮演什么样的角色？那么医疗单位又要如何来参与呢？那在这当中是不是有一些具体的措施或者是计划？台湾医疗部门的排碳，它是占国家整体排碳的总量的 4.6%， 是高于全球的平均。而中医大护医，它是中部地区最大的服务量体。特别我们要依据台中2050台中市近零排放的路径，我们中国护医从2015年就导入 ISO 50001的能源管理方案，积极的就是执行这个节能减碳的改进方案。之后我们又参与了 ISO 14064温室气体盘查，还有我们也做了 ISO 46001水资源的一个效率的管理。那根据我们所有从水啦、电啦等等，统计每年我们的减碳量约可以减少17.2座的台中的中央公园。像我们连续4届荣获台中市低碳永续城市杰出贡献奖，
连续五次荣获台中市绿色采购 GO 医院，也连续四次获得台中市环保绿色餐厅的认证。这一次当然也非常荣幸能够来参与这个金花局的第三届台中阳光 A Plus 的竞赛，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殊荣。未来我们将透过永续发展委员会，结合台中市八大亮点路径，提升中医大护医、再生能源、建筑效能的一个管理，还有运具电动化，还有资源回收以及员工行为模式的枢纽计划，来协助台中市达成绿能转型的一个目标。我觉得成效非常非常的好。那这次我们总共录取的十家，那我到现在为止已经看了四家，那这四家他们的故事都非常精彩。那包括一家医院，这家医院它的整个绿色经营，我讲已经非常做到典范，而且可以成为一个标杆哈。那另外一个像我们在港区有做一个钢材的一个加工厂，那它对于因为他们要用大量的所谓的热，那热就是会排量大量的碳，那这碳他们也做一些很好的一些，不管是碳回收啦，或是废热的处理了，还有废弃物的回收再处理，那对于整个环境的影响，希望能够减低到最低。他们做到一件事情，就是他们的水是全回收的，没有排到所谓的一般的沟渠去哈。我认为这个 A Plus 计划往后要办得更大，范围要触及得更广。只要你有绿色经营生产的理念，只要你对于所谓的排碳是有自己的想法跟做法，而且有成绩的，我认为都是应该被鼓励的，都特别值得挖掘他们的故事，然后让大家说，让大家一起来共同响应来做。其实，在近零减碳的永续发展路上，好还要更好。所以，不管是企业厂家或者是医疗院所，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责无旁贷，必须要面对近零的这样课题。所以，接下来我们还要继续请教副院长，就请问一下，我们下一阶段的减碳节能的目标是什么？那么对于2050年净零碳排的这个目标，我们又要怎么样来落实呢？中医大护医对于这个2050净零排放的目标，在硬体部分新建筑方面，我们是100%使用环保跟省水的一个标章的一个产品。那在新建跟整修工程也运用了绿色的建材跟智慧建筑，导入能源的管理，定期汰旧换新的一个相关的机制，再生能源的多元的运用，还有减废循环的再利用，再加上我们运用这个多元的数位技术来提升我们医疗作业的效能。我想透过这样的方式的一个执行，我们应该非常有信心的来实现2050净零排放的目标。特别我们在再生能源方面的运用，我们设置了太阳能光电系统，除了自发自用外，我们更是结合热棒供热系统，提升这个绿能的一个效益。从员工的教育，将永续发展的一些知识，透过各项活动融入员工的食衣住行娱乐购，所有的一切，我们一起享受健康，然后来实践永续的一个健康的一个生活。而接下来要请教的是刘副总，我们身为国内钢铁的龙头中龙团队，那我们下一阶段的节能减碳的目标是什么？而我们对于要达成2050净零碳排的这个方案，又要该怎么样落实？第一个就是碳汇的征收。那政府呢，在8月29号也对碳汇的征收做了一个这个法律的公布。政府这边也有一些这个补助的方案，大概有210亿左右。那第二个呢，政府也提出了一个自主减量的一个计划，所以我们就定了一个2050年的一个碳综合目标。那我们分三个阶段，首先在2025年之前呢，我们是短期先减碳，持续加大力度来提升我们的效能。第二个阶段呢，是在2030年，我们中期做减碳。那第三个呢，就是长期到2050年，我们可能要利用到全新的一个冶炼技术，还有碳捕捉的这个技术，达到一个碳综合。那接下来就是第二个，就是节电的目标，我们未来5年呢会提高到1.5%。
那这个 1.5% 的一个目标，我们还是会持续耗能的部分呢，会再出去 review 来达成这个政府的 1.5% 的一个目的。第三个呢，我们就是要参考我们跟中钢合作的一些经验，来开发低价的废钢，还有低碳的炼铁技术，并利用 AI 的技术在所有我们的生产耗能的制程上面来做应用。那第三个呢，就是我们如何去利用我们排放的碳，再去做一些化学的一个产品。那最后呢，能够扩大到商业领域来应用。这些呢，在中部我们的中农呢，未来如果有机会的话，那我们也会朝这个方向来做努力。而接下来同样的问题，我们也要请教陈处长，就是华新丽华在下一阶段的节能减碳的目标是什么？那我们未来又要如何来落实2050净零碳排？事实上，我们从过往我们的整个能源管理系统的落实执行，未来能不能彻底再往下做？所以我们过往的减碳目标是 1.5%， 那甚至做到 3%， 那如何？就像我刚才前面的提问，就是说如何确认它的有效性跟持续性？那更重要是什么？在这样的碳盘查、碳管理的能力之下，我们现在试图的就是也正在规划如何把碳变成资产透明化，然后能够让它信息即时化，甚至能够可视化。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内部正在规划的一件事，就叫数位赋能。我们希望把这些碳的信息变成能够把它变成透明化，这是一件事。那同时，我们的产品里面，像事实上我们是电葫芦啊。电葫芦业者，我们里面也用再生料，就是基本上不再减少对矿产的依赖。那我们现在到目前为止，我们有9个产品，事实上是有经过那个 RC 将近80%到90%，就是它的里面的 recycle 的原料是有当接近80%到90%，这是一个。当然，我们公司也在把屋顶都盖太阳能。那现在我们的太阳能基本上已经盖到11.8兆瓦。那后边陆陆续续规划会接近将近20兆瓦，那我们的屋顶本来要做的，那另外一块就是还是要布局整个绿能的使用啦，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在最近能够达到 10%， 然后逐渐的逐年提高，这是在能源布局的部分。在资源化的部分，我们也面临一些有实际执行的，像我们台中厂现在实际把我们的那个使用过的废酸经过 recycle。事实上它有一部分的酸是可以达到 90% 的再生，那我们减少那个对新鲜酸的依赖。那另外一项像包含那个我们的氧化茶还原茶的部分，我们事实上做完之后，这氧化茶加工之后是变成跟异业结合，变成他们的使用 的再生材料。像还原茶，我们也有国科会的一个专案正在进行，就是说我们这些还原茶的粉状料可以在流体化床上当床材，也可以在烟道里面能够捕捉一部分的碳，所以这就是所谓的 CCEWaste 的部分。我们目前也同步在规划这件事。在这些活动的过程呢，我们希望能够培养我们的员工，就我们员工怎么样做净零永续的人才，这个也是在这执行的过程对人才的培养的部分。台中市政府携手产业共同推动绿能转型，让我们能够迈向净零，台中先行，并且以阳光 A Plus 竞赛提升全台中产业和民众创造转型的竞争力。而听了金发局和来自三位不同产业的来宾分享后，我想每个人都应该尽一己之力，致力来实践2050净零碳排的目标。同时也希望透过今天的这些分享，促进台中绿色能源经济持续推动，共创双赢未来。